智能工坊明摆着与混沌薪火清不是一个系列的，或者说走的道路完全不同。如果说混沌薪火清走的是正派庄严的无上道，开天便以混沌气入就无上期，纵横无敌路，那么万化分天诀更像是天池崎岖的小路，以天地苍生为养料，修炼到极限也只能成就有效混沌体。智能功法更像是某位体质无法修行混沌薪火清的存在，为了强行修炼智能功法所创造的。当成就有效混沌体后，便可以炼化控制混沌气，开始转修那门混沌薪火清。从某种程度上，这门秘法可以视为混沌薪火清正式篇章的注期。对于沈天而言，这门秘法的用处确实不大，因为即便不修炼它，沈天也能炼化混沌气。但这并不代表万化通天诀鸡肋，恰恰相反，这门功法超乎想象。因为混沌薪火清虽然霸气侧漏，可纵观五域，甚至加上仙界，有几个人能以混沌之气筑基？除非是那种只存在于传说中的无上体质先天混沌体才有可能。然而先天混沌体亘古难遇，只存于传说中。若无这种体质，混沌薪火清的威力哪怕再大，也只是一部废金。可这套万化通天诀却能令体吸净，匪夷所思的炼化天地苍生，硬生生蜕变出后天混沌体。这门秘法的奥妙，称一句夺天地之道话毫不夸张。如果真能练成这门秘法，纵使不能将其修炼到极致，成就后天混沌体，至少也能将自身体质威能大大提升，同期无敌。如果沈天猜的没错的话，以往苍梧禁忌古碑的那些天骄们，苍梧的应该就是这门秘法。只可惜，纵使是这门万化通天诀，亦非寻常天骄有资格领悟的。那些在古碑前画道的存在，应该就是功法反噬。毕竟这门秘术实在太过凶险，若非如此，昆图十足也不会不留下来。呼，沈天吐出一口浊气，这次他得到的传承，修炼难度都相当逆天。好在本圣子足够优秀，要不然即便拿到传承，也修炼不了。吴氏在旁边叫嚣着给劳务费的叶擎苍，沈天五心向天盘坐着行宫入定，主要是为了专心苍梧无上功法，才不是要来他的账吗？与此同时，昆族的禁忌山谷中，沈天和沈天帝也都缓缓睁开眼睛，目光中闪烁着睿智光芒。这门功法很玄妙，居然能炼化混沌之气，主神不能出意外，咱们试试。沈天帝的身躯缓缓消散，化作一团精血和一团银白色混沌之气，朝沈天体内涌去。是的，银白色，原本在混沌海域中笼罩着的混沌之气是灰白色，可是进入沈天帝体内后，这股混沌气疯狂吸收五行奇物能量，逐渐转为银白色，仿佛这团混沌之气被激活了。按照混沌薪火清口诀，修行这门传承最艰难的第一步，就是吞噬炼化混沌之气，并让它在体内趋于稳定。沈天双目绽放璀璨神辉，先天道体对悟性的增幅已经催发到极致。混沌薪火炼体诀需要吞噬大量混沌之气，以混沌之气断体风险实在太大，而且淬炼这具身躯也没有什么卵用，不如先修炼混沌薪火铸气诀。试试就试试，大不了试试。寂静无声的峡谷中，英俊无比的身影盘膝而坐，在他体内，五行之气与一团银白色混沌之气缓缓融合着，宛如面团般变化的形状。这混沌薪火铸气诀讲究以混沌之气铸气，然后炼制为稳定道气，与自身一同成长变强，一气破万法。沈天严重怀疑，创造这门秘术的人是不是从某东宇宙穿越来的？这设定纯复制啊！当然，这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沈天现在跟年轻时的某夜黑一样，陷入选择恐惧症中。混沌薪火铸气诀的根本就在于铸造的那柄命器，这柄命器对主人而言非常重要，威力无穷。虽然如果不满意，后期也能打碎重造，但那损失的精力和时间也是相当麻烦的。最好一开始就造个满意的，造个什么？造个甲，造个亏，治个障，造个无始那样的丧钟，不好不好，太不吉利，而且容易凉。造个夜黑那样的大鼎也不好，抡着大鼎砸人总感觉怪别扭的，还不如抡大锤呢。要不还是造个剑吧，至少背着使得都潇洒。毕竟强不强是一时的事情，而帅不帅是一辈子的事情。而且沈天如今最强杀招就是来自女帝的飞仙剑诀，剑意隐隐与混沌之气共鸣。如果锻造出一柄混沌剑气，想必这剑诀威力会变得更强大。同时铸剑的话，沈天脑中的造型也更多些。决定了，就造剑。沈天心中打定主意，开始凝聚自己的命气，双手飞速结印，将一道道混沌薪火经记载的法诀打出，无数法诀融入那团五行混沌气中，银白色的混沌气开始缓缓朝着棍子的形态改变。是的，沈天努力铸炼十几个时辰，结果就炼制出一根棍子。毕竟他只是刚刚领悟混沌薪火铸气诀，对这门无上法还不是很了解，而且修为方面也着实的弱了点，所以即便知道怎么炼制混沌命气，真正动起手来依旧有些吃力，总感觉这股气不听使唤。用句通俗的话来讲，就是眼睛说我会了，手说你放屁。不过第一次铸气模样丑点没关系，反正以后随着沈天不断积淀，这柄剑会慢慢朝着他理想中的模样蜕变。至于现在这根棍子，姑且就称它为剑胎了。本来还想把它炼成天铸剑的模样的，现在看起来暂时有点难。说起来也奇怪，不知道是巧合还是幻觉，沈天之前曾见过那位绝代女帝施展剑诀，他总感觉女帝手中的那柄剑跟天铸剑造型很像，也不知道那柄天铸剑是不是仿照女帝手里那柄剑造的。要真是那样的话，按照那模样锻造应该不会错。回头有空得找两本炼技书看看，至少造型方面多些参考。心中胡思乱想，功法运转确实没有停下。沈天的命气炼制的颇为顺利，很快一个银色三尺剑胎出现在沈天面前，看着那坑坑洼洼的剑身和几乎看不出任何美感的造型，沈天嘴角微抽，本圣子这是智了个